近的粉丝都会送明星什么礼物啊？你怎么会在那里？粉丝本来就会在后面默默守着，居然收到这么贵重的礼物，我该为你做些什么呢？怎么会在这里碰到？这位是我吗？我是他的同事。你不结婚吗？我想结啊，但不是想结就可以结的吧？这次的曲子让多人帮你演奏，你看如何？这位是谁啊？男朋友？他是我的初恋。周一至周五晚间10点到12点，检索爱情。